Hello， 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自 M78星云的笑笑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别看很多奥特曼表现的都很厉害哦，如果从他们身上取走一样东西的话，瞬间情况就不一样了。其实欧布奥特曼的情况大家都是了解的，他虽然借助了很多奥特曼的力量，但是总体表现给人感觉并不好。远古重点推出的就是他的原生形态，手里还有一把特别的欧布圣剑。如果要把欧布圣剑给他拿走的话，恐怕欧布瞬间就会变成菜鸟，连初代都打不过，你信不信呢？网上的实力数据确实不靠谱，但没了欧布圣剑的话，他的战斗力真的会大打折扣呢。还有我们的赛少，初次登场的时候确实很强，但是现在的赛少也在开挂了。如果不开挂的话，可能碰见任何一头怪兽，可能都要栽跟头吧。其实赛少普通形态的战斗力还不如父亲赛文奥特曼，对比奥特曼几兄弟都是存在着一定差距的。赛少究极形态确实很强，战斗力提升了5倍以上，但是如果把他的帕拉吉之盾拿走呢，可能赛少真的要去打酱油了吧。还有宇宙之神诺亚，实力的确很强，但是说在宇宙中没有对手，未免过于夸张了。对，要打败诺亚可是很不容易的，但他不是无敌的。其实诺亚也有弱点，而且他的弱点一直暴露在敌人的眼前。你要能摧毁或者夺走他的诺亚之翼，你将会是打败诺亚的第一人。因为诺亚之翼是诺亚能量的来源，也是穿梭时空的工具。没有了它，诺亚战斗力会大幅度削弱。也不知道远古导演咋设计的，一直把弱点暴露在敌人的眼前。还有希望之光迪迦，他从登场至今已经有7、8种形态了，战斗力也是越来越强。其实想让迪迦变成菜鸟也很容易，只要夺走他额头上的水晶就可以了。可能大多数小伙伴不知道，这个水晶正是迪迦变换形态的控制中心，并且也是能量转化的地方。如果没有它的话，事情就严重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。小伙伴们还知道哪些奥特曼的弱点的话，就可以在评论区告诉笑笑哦。对了，看完视频的小伙伴也别忘记点赞加关注了。我是笑笑动漫解说，就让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。